よし。影片开始前，记得到粉丝团按赞跟追踪 IG。如果喜欢这支影片的话呢，也可以按下超级感谢，支持我做更多更优质的内容。那奥特曼恋上换装娃娃的动画，在近期撒花完结了。我在看漫画的时候就很喜欢这部了，但从来没有想过看完动画后会想要把它做成影片，因为在看动画之前我就知道，动画组势必会针对某些镜头做加强。对，我说的就是那一对高帧数晃动的肉团，毕竟为了要制造更多话题度嘛，非常能够理解。但就我个人而言，我虽然会看色色，也喜欢欣赏女生的身体，不过有些太刻意卖肉的我就先掰了，特别是剧情又很无聊的，果断弃坑。可是恋上换装娃娃我看了一季下来之后，超爽，给我多换一点。心菜，你是男人就给我原地做啊。我都怀疑我自己是双标仔了。为了证明我不是，我要来梳理原因做成影片。虽然有蛮多原因的啦，但以一句话来说就是恋爱的感觉。废话，恋爱喜剧没有恋爱元素是要怎么恋爱的、啊、等一下我还没说完。就算是恋爱喜剧，也有分成锁定男性族群还是女性族群的，这边就先不提出租女友啊、五等分那种很明显的后宫香作品。我是指灰夜姬啊，或者是高木同学，他们就比较偏向男性族群爱的类型。女性族群喜爱的通常男主角会再更美型一点，狼少女与黑王子啊，学生会长是女仆啊，当然也有男女老少都通吃的治愈向的恋爱喜剧。在这个归类当中，只想告诉你绝对是最无敌的。基本上想要判别一部恋爱动画会受到女生欢迎还是受男性欢迎的方法，就是你对男女主角你会不会想要称他为公或者是婆。高木同学，我婆。千花，我婆。对面打工 I love you。 好，如果是根据以上的分法来辨别的话，那恋上换装娃娃的海梦百分之百是婆。新菜公。不对不对，感觉不太对，因为应该是这样的，新菜我婆。手工强又会做料理，害羞的时候也好可爱，娶回家了啦。当然女主角偶尔也很可爱，非常偶尔。这边就要提问了，海梦是婆吗？当然是婆啊，漂亮奶大可以色色，主动脱衣服的最赞，各位想的都没有错。但她是个套着皮的婆啊，极度缺乏治愈的女主角魅力。你有没有曾经因为女生的一个小举动是心动的？娇羞的时候，认真的时候，那一刻好感度上升至100%。然后我们再回头看海梦，娇羞的时候，认真的时候，北川さんは1ミリもふざけてない。好像大部分的时候都是歪的。如果说是婆，不如说很帅，帅到觉得婆。在第一集时，海梦看到新菜自己打扫，问了新菜之后才知道，原来是其他同学的工作都丢给新菜做了，所以好好的开导新菜一番，自己的想法要好好的说出来才行哦。那一刻真是帅爆了。只是这时我们还不知道的是，他只是个想到什么都做什么，想说什么就说什么的人。在新菜面前直接换装，为了 cos 干脆直接把眉毛剃了，丝毫不把新菜当成是异性，而是姐妹。啊，不是喜欢新菜？结果你们猜，我比较常从谁的身上感受到治愈的特质？是新菜啊。该修的时候修，认真的时候很认真，个性好，女子力又高，料理手工完全没有问题。下意识看她的眼神就跟看他们的眼神重叠了。而且新菜比海梦更有故事性，自然也会比较关心新菜一点。你们知道要进入一个气氛绝佳的场景非常仰赖前戏吗？也就是引导我们进入剧情最重要最重要的人物背景设定，越贴近现实越有代入感。新菜的自卑感就是一个不错起手式。小时候第一次在爷爷工作室接触到女儿节娃娃，觉得很漂亮，就决定长大之后要像爷爷一样当个人偶师。但某天却被女生说了，男生喜欢人偶真是恶心，让新菜后来变得有点自卑，不敢再向别人提起这个喜好，私底下专心着人偶师之道，结果就是变成边缘人。新菜知道这样不好，但还是没有办法放弃喜欢娃娃这件事情，要变成新菜一个过不去的坎，需要有人帮他跨过那个坎。然后海梦就暴冲式的闯进他的生命了，观众见证了这一切。所以我觉得比起看海梦的内内，大家应该看到新菜的成长是会更感动的吧。动画化后很值得称赞的是，动画组并没有为了做高速晃动就让其他随便，在画新菜内心戏时也很用心。过场动画下去，有了有了，感觉对了。在其他的场景也很能直接感受到新菜是一个怎么样的人，他有点傻气，在讲到喜欢的事情会非常兴奋，他个性认真，为了做出与角色相称的 cos 服，会把海梦介绍给他的作品看完
并给出感想，发挥职人精神，把服装细节都记录下来，专注的眼神，女生怎么会办法抵抗啊？他还是个纯情少年，绝对不会做出逾矩的事情，这样的个性很无敌。海梦很快就意识到，哑巴，我喜欢上五条同学了，而且还是超喜欢的那一种。教会新菜跨过坎的人是海梦，当海梦喜欢上新菜时，周围的空气都从母汤的迷幻紫转为粉红色。当爱情正在萌芽阶段的暧昧感，好晕，好爽。所以他们在互动时都希望海梦再多诱惑新菜一点。第十一集的旅馆篇是本季恋娃的巅峰，动画中营造的氛围暧昧到极致，像是刚跑完3000公尺，心脏跳得很快。在快要烧到痒处时，虽然知道一定会被打断，但就是这种让人着急的节奏，才让人欲罢不能。如果没有海梦的喜欢，那这部可能就会变成高木同学的卖肉不心动版，很无聊啊。我知道有些人还是会在意卖肉的情节，各位应该都有注意到，恋上换装娃娃的原作画风很精致。但它就是被归类在少年向的漫画，里面的卖肉情节不受部分女性欢迎是事实。不过即使是卖肉，也存在着差异的。卖肉随便举例就有书包王女、天降植物、全人装，但肉拿掉之后，你根本不知道你看了什么。好像只有卖肉才能显现出他们的价值。但恋上换装娃娃，就算你抽掉肉之后，能被你记住的还是有很多很多，因为它同时营造出了少女漫画感。新菜第一次被海梦拉去看海的感动，两个人第一次一起看烟火的感动，另外就是这部本身就带有搞笑的调性，色色的剧情通常会不小心发展成的槽点，一集看下来，你头上的筋可能会比你下面还要硬。他也会适度的去操作女性感兴趣的部分，例如研究 cosplay 的妆怎么画，让女性观众看了也觉得有共鸣。人偶师和 cosplay 融合这个题材本身也很有趣，当传统碰上新潮流会怎么样，我们也不知道。越极端的对比，大家会越有莫名的好奇心，不然哪来那么多矛盾大对决，就是要对决。但是到最后，其实都会慢慢的被融合，变成新的东西，像是香菜米雪糕披萨，其实就还不错吃。动画中也有提到，厨人偶本来就是以漂亮女孩子作为范本做出来的人偶，现在很多人偶都套用了现代女孩喜欢的元素，有金发的，也有装上假睫毛的。虽然人偶师帮 coser 做 cos 服化妆，对本业有没有实质帮助，我不知道。但我知道，这样男女主角才有戏啊！延续前面提到的，人偶师和 coser 之间虽然看似不可能尬在一起的职业，但作者会运用这种反差，让男女主角形成一种互补的关系。而且你会发现，海梦和新菜有很多可以互补的点：边缘人 vs 人气王，普通人 vs 阿宅，细心派 vs 神经大条派。因为个性互补，总是可以引起很棒的化学反应，这部的剧情张力才会那么强，让人有兴趣一直看下去。动画最后一集也不负众望，收得相当完美。CW 真是个神推手，动画里面有很多漫画没有的小细节，我都好喜欢。像这边手拿法式，往海梦的头发那边别那种自然感，对新菜而言，有办法做到那么亲密的动作，那他就一定很信任对方，真的打从心底把海梦当成是他重要的朋友。后来两个人相约一起去看烟火，新菜看着烟火那段内心独白，原本在漫画是没有新菜望向窗外看烟火的，但这样更符合漫画中那一句，都只有在房间听到从远处传来的烟火声。然后画面切到一旁的海梦，新菜意识到是因为海梦的关系，所以用充满感情的眼神看着他。 BGM 唱到最后一句 Arigato 的时候，海梦也转头面向新菜，然后我当下立刻大笑。不过还好结局是停在海梦偷偷告白的地方，总算是扳回一点女主角颜面了。果然没有让我失望，这就是恋上换装娃娃，有色色，有搞笑，有心动又真实。要说它是近年 H 向恋爱番的大指标也不过分，我认为它可以有这样子的美誉。或者各位不觉得新菜真的很赞吗？非常低调的高富帅，身高180，长得不油，而且不要看人偶店的外表旧旧的，手工的女儿节娃娃价钱都是六位数起跳的，被海梦给赚到了。真正幸运的是海梦。地方宅女良心制作，绝不脱稿，需要您的关心。如果喜欢这支影片的，可以按下分享旁边的超级感谢，小小支持我一下。我是曼，下次再见，拜。